开门还自带进鬼屋的音效，你们听。我不知道埃尔法是不是最安静的商务车，但这台车真的是我见过最吵的商务车。这个叫商务车啊，这个叫硬派越野车，但有人他妈居然把这两个八竿子打不到一块儿车型合二为一，生产出了一台硬派越野商务车，还让冤种老板们花100万去买这台车。今天我就是来喷这台车的。这车开门还自带进鬼屋的音效，你们听。这种悬疑的音效，充分营造了一种车上老板神秘莫测的氛围感。虽然这个中排座椅带这个通风加热按摩，但这个按摩是那种很差的震动按摩，而且按开之后声音巨大。你听一下，先开个通风，你对面也开个通风。这个声音。这8级大风啊，这声音吵死了！如果再开个震动，那就是绝配啊！听一下，这又是风吹又是打雷的，你这座椅怎么睡觉啊？关键是开起来的时候还带着异响，真的他妈像是一场交响乐呢！开车试一下，行驶途中我安静下来啊，你们听一下这车的异响怎么样？你看后排这边异响。只是后排啊，前排异响也很严重，你听。关键是有这异响就算了啊，如果我在行驶途中啊把座椅通风给打开，你听这声音，我把对面的给打开，再把后排座椅的震动按摩给打开。这整一车就跟交响乐一样，我靠！不说话，不信感受一下。我真的是完全受不了了，我还当老板坐这车的，我简直是来坐牢的，兄弟们！都这么平坦的路了，居然还有这么大的异响，要是再换一下那些崎岖路段，这不直接把人给吵死吗？而且这个内饰不是说改装造成的，这个车出厂就是这个内饰，车主从来就没动过，花100万买到一台这样的商务车，你说我这粉丝他闹不闹心？别看这外观是一台福特 F150，车的定位居然是一台商务车，其底盘素质确实是一台不折不扣的硬派越野车，但你硬派越野车的定位能唬住老板几个钱呢？所以想赚老板钱，它定位一定得是商务车。要想成为商务车，这内饰空间怎么能少得了呢？加了盖儿之后，中排直接换成航空座椅，后排装上了沙发椅，不能说和其他商务车能够比一比，因为一比真的是个垃圾。首先，我们从这个座椅开始。我说我怎么越看这个座椅越眼熟呢？啊，这个小扶手臂，这个头枕形状，这就是一台最低配别克 G68上面拆下来回收500块别人都不要的座椅啊，改出来的，加了点电动调节的电机啊，加了通风按摩的功能，怎么摇身一变就成为100万商务车上面的尊贵航空座椅了？但你说你卖人100万，好好给人加什么通风按摩那些效果就挺好的，但这车这几个功能全是笑话。我不知道埃尔法是不是最安静的商务车，但这台车真的是我见过最吵的商务车。难道是硬派越野的底盘不羁放荡的灵魂向上侵蚀了这内部的商务空间吗？也得给它来点喧嚣。就这内饰造型，你比什么商务车？兄弟们，这不是一台老车，这是一台20年出厂的车。20年的商务车都长什么样？兄弟们，你们看这样。而这台车，这不就一垃圾场吗？这么贵的商务车，就连个地板都舍不得铺，连个顶灯都舍不得装。车主说花100万，高高兴兴提了这台车，当天拍了张照片发朋友圈。朋友说：“你这买的是新款的金杯吗？”再说说皮料方面的问题啊，很多地方完全就没有包皮料，整车一个塑料感。塑料，整个门板下边大部分全是塑料。
大盖子，塑料；扶手箱通道，塑料；B 柱下段门板这边一整块后门全是塑料，你怎么敢说自己是台豪华商务车的呀？还有王法，还有法律。在我的印象中，豪华那是手触及之处都是柔软的皮料包裹的呀。粉丝刚买车的那个兴奋，在1个星期内全部就烟消云散了。没想到之后用的这2年，噩梦才刚刚开始。其实这台车车体的刚性升级加后斗这些都没有什么大问题，关键是这套内饰啊，真的造成异响问题太严重，随手一敲耳就是这种很明显的异响。商务车最注重的安静啊，在这个车上是一点都没有体现出来。而且据我所知啊，这款车子当年卖出去还不少，我相信每一台买了这车的车主到现在都有伤痛。今天我也是要帮这个粉丝啊，把这些伤痛全部都给解决了，还他一个舒适的100万豪车。但除了内饰之外的话，外面也得解决一些问题。现在的外观啊，乍一看是没什么问题啊，但你看这个位置就非常奇怪啊，因为这个车加装了这种加宽的轮眉之后啊，前杠没有做更换，所以这个位置啊，起码差了有3公分多4公分，这个地方看得清楚了吧？所以首先第一个前后杠我都得做更换，跟这个轮眉匹配起来了。车主反映说这个轮胎啊非常的吵，跑在路面上，所以说我也准备给他换一套4条米奇汤姆森的静音 AT 胎。车主说这个避震的效果也有点不尽人意啊，所以说我也准备给他更换一套高阶的 King 避震，效果会比这个好上不少。闻你头发迷人的香气，这味道我一辈子不会忘记。身高不是我们的距离，我有练，身体随时能抱你。我的就是你的，别担心，我口袋里的一切都献给你。呆呆的看着我们2个人，看着我送给你幸福的保证。吻了一次你柔软。拆空了这车的内饰之后，你才看出来为什么一个 F150啊加个什么样的斗之后就变成了一台商务车了。这汉钢板做的这个斗啊，这内部情况就是这样子的。这升级好多100万级别的商务豪车，功力怎么样我不说，你们自己看。这焊接效果，你受得了吗？花100万买的大豪车，自己当宝贝供着，没想到拆开里面是这个情况。你不是欺负老实人吗？充分验证那句话，什么呢？你舍不得骑的自行车，别人站起来蹬；你舍不得累的女人，别人打错了。当然，为了消除这个全车的各种噪音问题啊，也是要所有地方全部重做一遍隔音，而且有很多异响是来自于之前的这种内饰件啊、装配工艺和各种东西不到位而导致的挤压、变形啊、叭叭叭打着响啊。装内饰的时候其实才最复杂的，一件件装上去合了之后啊，看效果不好，可能还得重新再做一遍。所以我觉得其实2次升级最麻烦的地方就在于啊，要把前面老师留下的问题一并给解决了才行。走，我们继续装车。这个内饰真的太豪华了。不过讲内饰之前，先说一下外观啊，看起来貌似好像没什么多大的变化，但细看才发现啊，前杠直接升级一个猛男款专属的全金属的进级前杠，而且里面还暗藏了一整个高功率的前射灯和2个黄色雾灯。走夜路照明条件不好，还有就是大雾天的时候，这几个灯非常的用处。我们开灯来看一下。是不是都觉得有点晃眼睛啊？别着急啊，我们侧面再看看。之前车主一直反映老的那个轮胎走起路来声音特别大，噪音大。问我到底是什么情况？很简单，以前那个轮胎它
太差了，便宜了。而现在直接上了顶级的米奇汤姆森 BOSS 系列轮胎，这个轮胎有非常好的越野能力的同时，而且跑起来特别的安静。一套 King 的氮气专用避震升高，抬高车身的同时又可以增加舒适性，比之前那套避震好就完事了。关于刹车性能，我也给大哥升级了，毕竟刹车好才能为车上的重要人员保驾护航。你看，一套6活塞的 Brembo 卡钳要直接安排上车，之前那个小卡钳咱们就扔掉吧。当然，为了前后呼应后面这个也直接换成了全金属的竞技后杠，而且这个地方这2个倒车灯挂上倒挡，在夜晚的时候，这个屁股后面也是一览无余。总之，外观直接按大哥的想法搞硬派一点，总是 OK 的。但是铁汉柔情外观是给别人看的，而内饰是自己做的。看看这位老板的座驾，现在内饰到底豪华成什么样子？我们一起到里面看一看。选择这个中白双拼的配色，主要是大哥为了跟刚买的那个 GOS 600它的那台迈巴赫对上型号。配色也不简单是配色而已，除了所有手可以触摸的塑料的部分全部包上了真皮以外的话，咱们同一颜色地方还有不同材质来区分。这里用的是普通皮纹，但是双线装饰线的上方却用这种麦穗纹，这样更加有层次感。全车各个地方这种饰板这可是真正的实木做出来的，所以说它的线条非常的自然。材质方面其实还要向着 F150本身这种运动感去倾斜一下，所以说也选用这种大面积的框形的碳纤维作为辅料。碳纤维和这种原木实木内饰综合在一起，这种档次感就不知道你们能不能接受。之前座椅的这些线条都是简简单单几根横线几根竖线就搞定了，而现在这个专门开发出来为这台车制作的定制线条看起来就更加大气上档次了。这个标虽然是原车配的，但现在镶在这个白色的高档座椅上面，看起来更加豪华了。Limited 限量版的意思嘛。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改变就是这个车的顶棚之前顶棚不是那种单色分2个区的那种灰不拉几的嘛，现在被我也做成了双拼一色的顶棚从前到后延伸过去，配上2张顶灯现在效果怎么样？你们再来瞧一瞧。我们之前告诉过你们这台车原车的座椅可是用机油挖的那个拆车低配座椅改来的，而现在这个座椅完全就是一个一体式的航空座椅，还带电子伸缩显示屏，带低风加热、3档按摩和全向电动调节。就这包裹感，把大哥包在里面，那种雍容华贵的宠溺感就体现出来了。2个中排的航空座椅标配后排一定是个电动调节可以躺平的沙发床，这个地方那个腿部空间是完全够的，直接从这个地方就过去了。好宽敞呀，完全打个滚都没有什么问题。但有一个缺点，就这台车的这个头部空间确实离底盘比较近，毕竟这个是150不是那种正常的比较高顶那种商务车。但其实当时这车买的时候还有一个高顶版本可以选择。如果后面的客户你们是那种高顶车的话，我相信这个内饰会造得更加豪华。另外说一句，这个沙发床躺平之后，这个空间非常之大，躺在上面睡觉都完全没有问题。但很多东西都是提升氛围感的，比如说这2块顶灯非常的独特。这些位置之前不就破地毯吗？现在直接搞成大理石印花全段地板了，兄弟们，现在这个感觉不就出来了吗？这个位置还有个专门的壁灯投影在这个柱子上也是很有感觉的。这一满面的星空顶自然就不必多说了，躺在椅子上睡一睡觉，看看星星多么惬意。全向电动调节，3档通风，3档加热，还带手机无线充电，还有各种手法不同模式的按摩，而且腰部还有充气支撑功能，腿部还能打平直接形成一个专用腿托。看看现在这个座椅之前那个究竟是个什么傻屌玩意儿啊？这种配置才应该是100万豪车它应该基本需要的吧？就这种基本需求你都满足不了，之前那车你凭什么叫100万豪车呀？评价这台车可能现在它不是最厉害的硬派越野车，但是它绝对是最舒服的硬派越野车之一了。开
开着这台车去云游四海，去越野，去走艰险路段，哎呀，颠沛流离生活中，是不是也有一份享受在里面呢？